根据最新资料显示，癌症连续36年蝉联十大死因之首，每5分钟就有一人罹癌。调查显示，超过70%的癌症患者认为手术治疗后才需要开始补充营养，但这却是错误观念。当然是有人提出说，至少要1个礼拜以前，你就要开始做这些准备工作，你这样才有本钱去接受手术的这个压力嘛，手术后的这个并发症才会减少。医师表示，补充营养以蛋白质最为重要，可以修复组织，其次则是糖类食物，增加身体能量。另外，提升免疫力也是一大重点。欧洲营养指南去年将鱼油、精氨酸、核氨酸列为提升免疫力的3个重要元素，术前7天开始补充，可以降低术后并发症风险。医师提醒，癌症患者所需的营养比一般患者更多，天然食物中摄取较有限，建议咨询医师意见额外补充营养。东新闻台北报道。